年来，浏阳花炮文化节就像一场盛大的演出，从最初的起步到如今的辉煌，每一步都凝聚着无数花炮人的心血。就像17岁里唱的那样，经历了岁月的沉淀，我们在世界的舞台绽放。如今，第17届浏阳花炮文化节即将盛大开启。这一次，我们将以光年之约为主题，为大家带来一场融汇传统与未来、科技与艺术的烟花盛宴。10月24日至25日，让我们相聚于浏阳天空矩阵，共赴这场光年之约，感受烟花的独特魅力。就像聆听一首永远不会厌倦的17岁，岁月在变，让我们对花炮的热爱一直不变。